这条长得像女人的空姐刚从和尚身边走过，地上就出现了一双带血的手掌印。和尚立刻被吓出了你手机里的第3个表情，结果再看一眼什么都没有，他以为是自己喝多了，然而他做梦也没想到，恐怖的事情才刚刚开始。黄衣男走进卫生间整理仪容，灯光开始闪烁起来，突然一只买不起指甲刀的小白手出现在他的身后，脸上像被打了几10个大嘴巴子一样火热。一旁的小妹妹好奇地问他脸上怎么多了一道伤痕，然而诡异的是，黄衣男通过玻璃的反光却看不到任何的伤口，就连路过的空姐也看不到，这让一旁的小妹妹十分的尴尬。难道自己的眼睛出问题了吗？这时一个中年男孩突然站了起来，四目无神地盯着前方，嘴里还不停地嘀咕着。看了视频记得点赞加关注，评论区的狗头会庇护你们。紧接着可怕的事情发生了，只见他的脸上青筋暴起，随后他的脑袋来了一个361度大旋转，当场就倒了下去。害怕的乘客害怕极了，工作人员立马上去查看。好消息是中年男孩竟然啥事都没有。